想最近人所多亲好朋友早安快乐。这段时间是咱昨天必须给我们所提供的节目，咱在咱这个空中来跟大家广结善缘。而再去呢，咱台北新庄啦，台北新庄欢愿宫啊来进香，大家来交流啦，早就到位啊呢，真欢迎啦，咱的多亲。那明仔呢，有咱台北玉坤宫啦吼，阿妈是同款，伫要来回乡，大家来结缘。咁啊，空中呢，因为这个姻缘啦吼，啊，宫地呢伫北部，啊，你讲啊，哪会走来大陂来回乡？啊，这嘛是讲空中来广结这个善缘啦吼。过来就是吼，啊，有咱呢吼，啊，孙阿叔仔啊，大家呢捌来过宫呢。哦，啊，就知影讲吼，啊，此天必胜宫呢是蛮宽敞的，那么带一挂灵啊囝来混体混灵了来交流了吼，都可以了吼。那今日还愿宫来，那每项也是同款，因为咱无准备吼，大啊，所以咱就是爱来做现场了吼。再次的感恩咱的师兄师姐对咱的支持甲爱护，此天必胜宫的交流啦，欢迎啦吼。那今日头对圣官咱的愿同款来安排吼。观世音菩萨的系列，所谓系列，就是咧讲，只要观世音菩萨的圣歌，啊，是啥物款歌好听？啊，有人讲来朝音洞，那有朝音观世音。我们现在要听的就是朝音洞、朝音观世音、雕音观世音。听看卖啦吼，以前没啥嘛拢捌报过安尼。那这几天啊吼，有选歌的朋友，没啥咧拢定个落座啦吼。黄振芳师兄呢啊，又点五秒五加范灵仪，啊，个另外咱就位师姐啊，一旦有一挂问题啦吼，啊，咱要来个回答安尼。
即马所收听一段潮音观世音，真的非常好听，然后雕音观世音。那呢，周慧欣师姐吼，伊咧讲梅香师姐早安，人人拢讲啦吼，家己有感应到啦吼。啊，你问这个感应到底是啥物感觉啦？吼，也说不出一个所以然呐。可告知什么是感应？感应吼，那张梅香嘛是有讲啊吼。为什么说别人有我们会没有啊？没有你要说啊，那个是不可能，因为家己自身有，就是爱家己有感觉、有感受。所以你讲，人讲我有感应到呢，咱咧感应吼，有时咱敢若甲一个人个身躯边有哦，啊位也过，啊就感觉哎呦，是那一阵安尼冷叽叽安尼哦，安尼夹鸡无皮安尼，迄种啊就是啥？迄种就是咱嘛是有一种个感应，迄种嘛叫感应。啊！你讲甲神雄雄，你去甲吼、哦，咱讲妙物啦吼、哦，有那种一股力量，会让你从来没有感觉过的那一种力量，啊，就温馨也好，还有会让你觉得说看到了母娘，还是看到了神佛，你好像是回家的那一种感觉，迄种的感应很强烈。啊，这嘛算感应啊！你感应你也看看啦吼。你讲这感应着神来徛你的面头前来跟你讲话，或者是讲你去感应着别人也身躯上有啥物问题，这个感应，你要说要怎么说才能够说得清楚？我得讲家己静一掌，看下看别人。你要问感应，不如咱家己先有这个感受，你有去感受着，你有去感触着，你有去感应着。迄个时阵，你就知影感应这两字是生做安怎，啊是安怎感应的哈？啊，所以你来讲吼，物件好食，人讲这甜的呢，你若甲讲吼，这咸的，也该讲你食看卖。哦，啊，咱食无一定讲吼，伊讲甜的，啊，你食反正你感觉袂甜。好、哦，做每一个人，每一个人的吼、哦、磁场相接相应，绝对是不一样的。好、哦，到底。无同款的啦吼，唔是讲哦，哦，啊，你有感应到，你会跟我，你跟我感应的是会同款。每个人的特质、因缘呐、啊，还有什么，还有他的根气、根基都不一样啊。啊，根气、根基拢无同款。你甲讲每一个人哦，甲他食物件都啊，口感都无同啊。啊，你的口感，我吃饭，我吃饭喜欢吃辣的，哦啊，你不一定喜欢。那、啊、你不一定喜欢，你会怎样？所以咱每一个人拢感官，感官也是感觉，或者是灵感，也是咱所谓的讲感应。这个都个人而异哦，因人而异啦，因人而异。伊若无呢吼，咱一个咱要讲起来讲吼，名师真多啦，高度歹找。咱只要要找一个真正吼心识相依、人心服气的人，真正讲你真正对这个代志你了解，吼、哦，因为呢你才有算感应呢。哦，有个人敢那了解，吼、哦，了解一丝丝啦，你还没有去感应，吼、哦，没有去感应，说啊，我这生做安怎？我人伊讲看到无形的生做安怎？啊，人讲去甲母娘相应的生做安怎？母娘来甲咱的面头前的生做安怎？啊，人要起价的生做安怎？那是感受，每一个人的感应是绝对不一样吼、哦。所以这个讲感应这行，这我就是无法度解释啦。你像我跟人坐坐会，啊，我一直看他，啊，啊，我的感觉就能够去，好、哦、慢慢的去了解，好、哦，那、啊、这个是啥？这个有时啊，人讲吼，这个心跟这个意的这个感应，心跟意的感应，你去了解。好，了解他状况是什么样，好，伊的状况是安怎啊？所以咱讲要去感应有啊，感应无啊，感应神啊，感应鬼啦、啊，是感应这无形的啦。好，这种爱每一个人的体质，或者说你的人格提升到多位，你就感应到多位，因为层级不一样嘛。好，每个人的级数无同啊，所以讲伊的能量都无同，堆叠的力量也无同，伊所要载的范围嘛无同。就是安尼，咱讲火车断偌远，又发射偌远，吼、哦，咱接收到的，你像咱即卖人咧看手机啊，啊，你讲都无基地台，
要记得台嘛，手机也嘛发射嘛真困难。好啊，你讲电台也同款啊，你要发射微波也好，好啊，要发射啥好，你无这样机器啦，好无这样机器，那伊就发射未出去啊。同款啊，咱人呢，这条灵，好，你没有提升到这个程度，你说你能在观察到法界无形，还有去感应到周遭环境一切变化，你要感应。那在你的身上感应不到，也许在别人的身上感应得到、啊、感应得到我们不能去护定、啊、也不能去护人、啊、只是说每一个人感应、哦、他的听到、啊、然后说出来是有加大放大吗、哦、像有的人一丝丝的感觉而已、哦、他就这样放大、啊、你把放大之后就像会怕死人怕天动地呢，是要看我们个人啊，个人的修行，还有看我们个人在讲话，那个碰风跟那个碰中，如果那个碰风又跟碰中过、啊、你说人古早人常跟人笑的，他说、哦啊、那个人看一个影不输生一个影，感觉我们的意思、啊、如果没有实验实际，我们的感应真的是感应到很清楚很明了，你也不能够用这样种、啊、说半哄半骗、啊、去讲给别人听，这样也不行、啊啊、这就不是叫做真知、啊、这种的感应就等于呢在我们自己的听度一样、啊啊、所以说冷暖自知啦，你吃什么你冷暖自知啦、啊、你自己知道啦，啊、你爱吃什么口味嘛，你自己知道。所以那个感应这两个字啦，要看个人体质啦，跟个人、哦、修行的、哦、所有你自己，你要怎么样去感应到法界层次来的第几空间、哦啊、然后第一次元、第二空间、第二度半空间、第三空间、第四空间， 你要感应到什么空间，还是要你本身有修为啦，那个灵感感应才会提升到某个地方的空间、啊、这是每一个人，所以我们说个人吃饭个人饱，个人修行个人了嘛，了解的了啦，好，了解的了、啊、你有了解了，你的感应才叫做真正的感应，你有看到有感受到是真的、哦啊、你自己呢、哦、没怀疑、哦啊、去跟印证看看，那个感应才是你的。好、哦、啊，干那拢定看别人咧感应，感应甲安怎？人讲甲安尼好，会飞天，阁会种地吼。甲恁讲足济足济足济，所谓的感应不一定是真的吼、哦。啊，所以讲有的人吼，吼话无影嘛，要甲话甲有影。吼、哦、啊，无这个代志嘛，要甲讲到有迄个代志，就变成会误人呢。买一个记啊，你讲是不是呢？神通的人非常多啊，有神通的人非常多，能够看到的人也非常多，但是他的修为道德观有够的话，当讲他会讲，不当讲他、哦、也是同样会给坑的，因为这个事情说了，也许对方会产生挂碍，也许他现在还没有能力去解决这个问题，能讲他会讲，能做他会做，啊，这种就是说修行就是兼做一项啥，兼做一项说啊，你自己懂了，那么你众生的事委托你，你要把众生的事解决好，那就是说神通加上、哦、那母娘的慈悲，加上我们母娘的这仙佛的慈悲，所以我们有时候我们会说啊，我们今天要来创啥啊，快点炸几十朵莲花出来、哦、我们在山顶要怎么画吼、哦，啊，咱吼炸偌济蕊莲花出来，咱莲花要来创啥？我讲莲花，你嘛是着爱有后代呢。我讲今日我即马要来遮吼、哦，啊，山神土地来做主吼，啊，是讲你要请你的先生来做主。今日你要分化金纸栽培，吼、哦，啊，这金银纸钱，总是爱有一个啥？你讲你化这個，好让让恁来得，总袂当让产生混乱嘛。啊！你讲啊，无用啊，要来直达多少厂？吼、哦，安尼嘛唔是办法。吼、哦，一定安怎？一定爱是即个圣神仙佛。吼、哦，一个请伊来做主。既然是要来度化的，那大家人吼，当、哦、中有炸莲花来，那就平等来献给即个众生，卖给众生起争执。
啊，你就是要有信佛来做主啊嘛。哦，你要有信佛做主，你今日讲啊，你要请菩萨来做主，啊，就讲请母娘来做主。咱就是安尼讲啊，吼、哦。咱嘛爱会晓讲啊，有淡薄啊，这个依靠甲咒语，也是讲有淡薄啊依靠，吼、哦，这个物件发出去，才大家平等，吼、哦，咱讲无缘法界众生，今日来随着恁的因缘来遮，你就要讲化度的嘛，你讲的就是你要去讲度的啊，啊，你既然要去讲度，就是度有缘尔，你无可能规山头拢度会到嘛。甲你跟随有有缘的遮，甲咱的身有有缘遮，今日咱要去做这个度化度因的工课。哎、啊，你敢唔免讲吼，画栽培，还是画金银，还是画莲花，你敢唔免请吗？爱呀、啊！啊，这请的时阵，咱爱有啥？咱爱有一个安定，即个灵性，即个法语呀、啊。好、哦，所以咱在讲咱的智莲花的时阵呐、啊，好、哦，咱智莲花，咱就当个讲啊。好、哦，咱今日要画对不？咱讲一张金纸呢，一叶莲呐。连连站叠会当成连台啦，都、就是聚集做伙啊嘛，聚集做伙就敢那形成一个连台咁款。伊讲连台放光度有缘呐，吼、哦、啊，咱今日今日那是讲啊是母娘吼、哦、啊，诶，今日来做主的嘛。那么咱讲，咱往生西方药地界嘛，吼、哦，咱就当往生西方极乐界呀、啊，哈、啊，都、就是咱的药地的圣境，吼、哦。咱会当呢，吼、哦、五秒慈悲来接引，放下三毒随秒随秒去嘛，放下三毒随母娘去呀、啊，成就无上菩提果啊！啊，这最主要就讲成就者，吼、哦、咱这法界，你今日要来个做道的，那么你就是安尼，吼、哦、后边就是哈恭请不急，吼、哦、西方金庙大天尊，还是五庙大天尊呢？吼、哦、大家，吼、哦、今日用这个心，啊，都做这莲花。吼、哦、啊，要学这无形法界离苦得乐，你总是爱后边找一个依靠啊。像讲我要带伊去对，我要带伊去对，总是爱有一个依靠。啊，你总袂使讲啊，金纸甲烧烧，莲花甲烧烧咧。啊，到底上做主唔知，啊，这缘要带伊对唔知，你这缘啊要甲带伊对嘛唔知。啊，即嘛这烧烧滴滴咧，啊，出来伊嘛是同款，他没有地方可以皈依嘛。啊，你要皈依，你是不是就爱有？心性来做主，哦啊！莲台放光度有缘，那五秒坐会在眼前嘛，就是母娘来甲恁接引呐、啊。因为咱唔只有一个依靠，所以咱得讲哦，这个感应，我真的是不会讲到什么程度啊，什么叫做感应？因为个人知影，吼、哦，你才有法度去讲出的这个感受啦。你连看都没有办法看的话，你连听都没办法听，你连感应都没办法感应的话。你只能听人家讲呢、啊，但是没有办法亲身体会那种感应，到底是生做安怎吼、哦？到底是生做安怎吼、哦？啊，咱每一个人有天命之数的人吼、哦，啊，顶管绝对有互你一项啥，要安怎甲众生沟通，一定互你一项法门啊！啊，这项法门就是要你做工课的法门，啊，这个法门那是你念的法门，那么呢，你就是甲精专吼。哦安尼好好啊去甲做，安尼才真正当去利益着众生啦。你讲是毋是呢？所以咱慧心师姐吼，每项每样解说啦，会样讲的都是安尼尔。就是懂的人他会懂，不懂的人你怎么说你也听不懂啊。因为咱爱自身感受啦，捌的人伊就真正捌啦，啊都唔捌的你去要甲讲，伊就好奇尔。以后其实你讲感应，人拢安怎感应，拢安怎感应，谁那敢那我无？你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很想知道感应是什么意思？感应是，吼、哦、会发生什么事才叫感应？那咱人啦，有灵异体质的人，不管是嘛咧感应，吼、哦、啊，有的人感应是好的，有的人感应的，吼、哦、是会引起咱家己的身体病痛的，啊，所以有很多感应呢，都是不一样啊，这个。咱这个人世间内底，人心和鬼同住同根呐吼。你若感应到神性来要找你的吼、哦、啊，嘛是有无同款的磁场呐。吼、哦，感应到无卡，吼、哦、无卡好的，这个磁场就是表示啥？又要求道的、求讨的啊。尊公是要讨、要求道的，伊嘛是有伊的，吼、哦、要来跟你吼、哦、相应感应的方式的吼、哦。啊，所以讲不要。因为
未晓跟你讲所以然呐、啊、吼，感应其中的那一种感觉的所以然，是我未晓安怎跟你解释，所以我会较歹势啦吼。因为我感觉讲，我知我做我家己知啊，我感受我家己感的，但是我要跟你讲迄个感觉，我未晓讲，要讲迄个感应是安怎来的，吼。啊、但是每个人的体质不一样，怎么来的，要是怎么去接收这个飘频，这个频率，那是要看个人的感应啦、哦、所以讲了不纠结、哦啊、你听了如果不满意、啊、跟你说对不起、啊、不好意思、啊、有很多高明的老师、啊、更厚你可以给他清洗、啊、才给他清搞一下、哦、是要怎才叫感应、啊、感应人别人感应有人感应没，还是说我们今天好奇心的感应是怎样都可以啊齁。来啊，咱的慧心师姐点播一块无惊心，现在给咱做安排。感受啦吼，感受甲感应，即物面上都想到啦吼。你听到母惊心啦，听到莲花花啦，听到母娘的圣歌啦，你会忍目屎啦，你会感觉心酸啦，做的都是一种相应的感应哦。即嘛算感应来的啦吼，也是哦吼。你是断
咱即马咧吼，过去有咱的美美师姐吼，廖美美师姐，伊咧讲哦，师姐啊，我请问一下吼，如果呢咱加神啦吼，甲拜拜拜拜拜到最后啦吼，啊，都环境问题，或者是讲啊，都未感应啊，那感觉求啥拢未感应啊，拜了呢吼，无想要拜安尼吼，啊，拢甲请去这个宫庙。吼啊，然后呢，吼，吼咱这个供庙甲替神呐，吼啊，替神了后，再个用火甲烧掉安尼，安尼对这个吼家庭的子孙会有啥物影响呐？吼，有啥物影响安尼？伊讲哦，以前吼伊行的供呐，吼啊，以前捌行过供呐，有一个师姐就是拢安尼，吼啊，即嘛神请等于拜拜，吼啊。拜了无啥物感应，吼、哦、啊拜久啊，感觉无啥物好，无啥物好求的，啊求也求无啦，啊就归去啦，吼、哦、未感应未灵性，吼、哦、啊就甲请个庙的，啊叫这吼庙里庙方嘞吼，啊就去甲替神啦，吼、哦、然后佫就用火呢甲化掉，送回本位啦吼。伊讲安尼敢会对咱的子孙有啥物款的影响呢吼、哦？会有影响吗？这就是在讲吼，咱人吼，咱讲请神容易送神难呐，吼、哦，为什么讲请神容易送神难？咱今日咱要来安神哦，要来安神位哦，你甲想，吼、哦，咱要安神位，咱会安怎？啊，咱嘛是正心中啊，对不？正心中来开工啦，吼、哦，来心中来开工，像咱已经呢吼。神甲请登啊，是聘请呢吼，咱讲有神性的人啦吼，啊是讲这宫主啦吼，啊都会啊安心为的人啦吼，啊伊来咱厝内底，甲咱开工，啊咱要开工，咱呢爱个有聘请有修行的，吼、哦、这开工点眼，吼、哦、啊咱今日今日吼，用这个啥，咱讲用这个红鱼啦、五谷啦、火鸡啦、汤啊饼啦吼，这咱拢甲摆摆归桌顶，啊，咱甲奉请伊来坐位啦吼，奉请伊来坐位。神圣是慈悲的吼，伊来要甲咱斗三工吼，但是咱拜久拜无，还是讲拜久拜了无感应，才起嗔恨心来起怨恨心，那对这个神圣才会有责备呢，吼，有这个责备神明。然后呢，对这个神明哈不敬的心已经出来了，失敬啊！我那对神佛失敬哦，会遭谴责的而不行呢、啊、哈。因为必然伊哦，伊既然都是你诚心诚意该有缘嘛，那么你个请登来出个福塞。好，啊，那如果讲咱今日这间厝啊，都要刷位，还是讲拄到环境的问题，好、哦，咱所诚心供奉的这个神佛呢，哈、哦，咱必然呢啊，对于一种保护啦。吼、哦，啊，对于一种祝福，就是讲咱个请去啥，请去庙里讲啊，庙里请阮行一下，吼、哦，啊，我今嘛都吼较无方便，啊，刷厝，吼、哦，啊是讲这个厝主，吼、哦，我都有细厝，啊，厝主都唔好我服侍，所以讲我的心性呢，暂时请来寄庙，吼、哦，啊，那一段时间，我的能力都还阁无够，好多等来请这尊神，等来厝的奉胎呢，吼、哦，等来厝的拜拜，那就表示啥？表示讲吼，这尊神呢，吼，甲地主的缘分就愈来愈薄。那么呢，咱就是请庙方安怎？那有人甲我这尊神有啥有相应？有相应，吼，一看了都佮意有相应。那该拨有杯啦，我愿意安怎？我愿意将这尊神圣来甲大家结缘呐，啊，甲众生结缘，这是上圆满的啦。啊，这是最圆满，吼。啊，咱就是咱心性啦，做安尼吼，甲别人有缘。像金刚一个师兄，伊面盲啊，伊讲伊面盲，佫足清楚的哟。面盲讲一尊观世音菩萨哦，伫伊面头前要甲伊结缘。伊想讲，我这尊观世音菩萨，我是要对请的哦。结果伊讲拄好吼，初二十六拄好拜托日公呢，爱、啊、去拜托日公呢，哼、嗯，啊，托日公伯边啊，煞坐一尊观音菩萨呢。啊，这尊观音菩萨呢，甲伊梦境的，迄、那个面阁差不多同款。吼、哦、啊，官道嘛，差不多同款，笑三笑六，差不多同款，安尼，互伊惊一跳呢。伊讲，嗯，啊，我当面盲几工呢？我来脱离空白者，啊，他也真正看到，吼、哦，伊个梦境类似啊，吼、哦，差不多要挖安尼形，因个菩萨伫坐伫迄个所在，一就是人请来，
吼，特别随缘甲人结缘的，所以就去甲问啊，吼、哦，去问哦，人庙里边啊，有时啊，佫有人伫遐咧服务的吼，就去甲问。啊，即阵观世音菩萨安怎来？伊讲啊，都一个信徒请来啦。你讲吼，那如果有人吼、哦、看了有下缘啦，吼、哦、有下迄个缘，啊，伊就要予人请等于服侍啦，吼、哦。伊讲是安尼吗？伊讲是啊，是啊。啊，所以你免怀疑，你甲拜拜。那拜三圣杯，吼、哦，因有个人咧讲，讲三圣杯，讲三圣杯，有个人讲三圣杯，吼、哦，啊，都三圣杯你来拜有，啊，你做你甲请转，吼、哦，这人有交代，讲要予人结缘，吼、哦，安尼呢，吼、哦，啊，个观世音菩萨咧，佫另外找主呢，吼、哦，另外佫找主，啊，所以讲吼、哦，人伫个梦境嘛，佫足清楚哦，吼、哦，几工后真正就去看到观世音菩萨，伊就真正甲奉香，甲观世音菩萨变，菩萨是你示现境。给我看，吼、哦，梦境给我看，是你吗？是你伫要来我的家庭，给我奉祀吗？那是，吼、哦，啊，你就信杯连连，结果讲哭哭哭三下啦。我为请等偌欢喜咧，为什么？所以咱有时啊，咱讲神哦，咱家己拜无方法，还是咱家己本身咧？咱有时啊，咱常咧讲拜神，你会用条件，你来用条件拜神。我给你刻你的金尊灯啊，就是你爱给我保庇哦。哦，你刻你的金尊灯啊，你就是爱保庇我长孙的哦。好、哦、啊，我若要甲吼，甲、哦、你烧香吼、哦，过来就是讲甲你拜拜。你后我就是呐，有啥物代志，甲你求，你都爱应愿咯、哦。好、哦，你来用条件，用应愿条件，啊，就是你有给我保庇，我就给你服侍啊。啊，你也无给我保庇吼，无、哦、给我保庇。啊，咱人啊，如果讲咱家己本身呢，咱的愿力藏伫个底。迄、那个对待关系是藏在利益的关系，我就是要请你当来保庇的啊！保庇就是一家大事啊！你讲是有咱人有因有缘，咱人有恩有怨，咱人有因有果呢。心性一尊差咧，你就大人拢做咩恩义啊？咱有这种心态，吼、哦！今日你材料无爱菜啊，那么你无甲安置好，直接就咧叫伊讲吼，甲退神。直接甲送回本位。咱人呐、啊、吼，如果讲心性都伊来讲有弊，差有弊啦，弊甲吼足离谱的，都无多修复。那个差吼、哦，较无好无搭，较无搭。这样呢，你会使甲处理。吼、哦，咱另外个调一根金樽给伊，吼、哦，给伊这个神欠寄过来，灵欠寄过来就好啊。同款呢，吼、哦，也、啊、是讲咱金樽会当修复，咱甲修复，搁重新，搁再搁坐位开工。伊若讲无缘无故吼，敢若感觉讲咱拜了较无感应，吼、哦、你有咧想看有倒一尊较有感应的哦。我讲神惊甲唔敢去恁兜，为虾米？因为你来就是有条件，你用条件来拜神。咱今日雕神明，你也知影讲吼，咱凡夫肉体今日来拜神，第一要来学神呐，学神伊慈悲。学神安怎来成就？咱是要学习，但是神感受了后，你的福报有够遐，伊当然会甲你斗三工，会甲你斗保庇。迄个需要看你的福报。过来就是你做人的行为啦，吼、哦，拢总真标准。咱讲你免求啦，神嘛会甲你斗保庇。神本来就是吼，甲、哦、咱有缘有分，今日也到咱厝，所以咱袂使随便啦，吼、哦，讲去叫人去替神啦。吼、哦、啊，随便吼、哦，啊叫人去甲烧掉啦吼、哦。像咱昨天毕生讲有真侪人吼、哦，啊寄这个福德正神呐、啊，吼、哦、毛人寄观世音菩萨，吼、哦、啊嘛有寄足侪尊的伫遮，已经超过十档以上啊，十几年啊。为什么？我也是唔甘讲吼，啊讲啊，按照二世替其神上神了后，吼、哦、啊请咱的神圣做主。甲这个吼，无人吼，过来，再过结缘去的，这福德正神呐，也是讲吼，这个人请来寄的，这客座的神圣，啊，都超过十年啊，吼，啊，咱就归去吼，我那个退神退，吼，啊，甲上神归天，我也没有这样做，老公主嘛无安尼做，吼，啊，我嘛无安尼做，为什么？我拢讲神，伊今日咱落来这人间，上无咱的光都要看，吼，啊要。要同款的吼，众生来香烟的吼，啊都同款拢安尼摆，啊都香烟同款有，哦啊敬地嘛同款敬，
啊，经过嘛同款经，吼、哦、啊有缘人呐、啊，有一天啊出现，啊像菩萨人都结缘，有结缘过吼，观世音菩萨人嘛有结缘过，啊这个吼拢、哦、是人请来，或者正神嘛有人请来，吼、哦、啊所以讲咱呐讲，这神呢跟咱有缘，吼、哦、啊伊都也够有这个因缘，对，伊就去找啊，去找这个有缘的地主啊。啊，咱都唔免讲去甲退神吼，各归本位，佮兼甲化掉。吼，啊，咱讲甲着讲，啊，这个神去甲化掉，甲伊个子孙会有关系无？会佫较歹无？咱来讲吼，神大慈大悲啊，宽宏大量，伊袂因为安尼起心嗔恨心啦。如果讲伊那是安尼，就起嗔恨心，安尼就无神格啊啦。神就怎讲，众生就无耻，吼。啊，众生都愚痴，啊，今日因个既然都伊都愚痴，就是也未解伊个听到也未到遐嘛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讲，你讲要去啊责罚，吼、哦，啊，因老爸老母做个代志，伊个责罚到伊个子孙去，伊个子孙什么也不知道，吼、哦。但是我有一个案例啦，吼、哦，就是一个吼，那咱讲去共细厝啦，吼、哦，啊，迄间厝吼搬走个迄间厝吼，有一尊，托你讲，伊毋是规尊个哦。伊是用一个鞭啊，安尼吼，用一个鞭啊，啊，迄个鞭啊吼，有入灵啦，啊，人拜拜咧吼，啊，刚吼，算讲刷开啊，内底面拢无人啊吼，啊，同已经拢走啊，啊，即马即个厝主佫另外佫租伊啦，啊，迄阵脱离空壁，伊佫吊伫个壁顶，同阮吊伫个壁顶，用一个足简单的迄个啥？桌面啊，就是咱讲吊嘞，啊用一个房啊，甲架嘞，安尼顶悬间会当放三杯茶啦，吼、哦，啊甲放一个香炉，细细个安尼。安尼嘞吼，啊伊嘛是气嘛，无感无觉啊，伊想讲吼，啊都要摒扫啊，咱即马换，咱要来租遮，咱要摒扫啊，啊都甲清清脱脱落，伊或者正正哩嘛叫透透落，伊想讲这都变啊呢，啊这变啊呢，这无啥。伊就落个清清落，杯啊个提提落，啊边内就个提提落，啊就用个啥乌个塑胶袋啊，你知无？啊就拢个提提落，乌个塑胶袋啊，就像咱个袋垃圾个，伊乌色个塑胶袋啊，就边内伊嘛个落落，落嘛个落落，吼、哦、三杯茶，迄、那个茶杯啊嘛个落落，反正要回收啊就对啦，啊要回收，吼、哦、伊就个落落落，伊也无感觉安怎，就个落落落，啊结果咧，土地公伯啊落难啊，你知无？迄个去清清诶，要去遐租厝诶，即个新诶吼，即个厝卡，登记开始会扫扫甲未扫，都像老人扫安尼哦，都像咧咱诶老人安尼伫扫安尼，酷酷扫，伊讲伊也无感冒。啊，去互看看有够久诶，就对啦。迄医生开啥物款药啊？食中药啊，西药啊，食透透，偏方食透透，扫只六个月。酷酷酷，安尼都像老人安尼扫，老人安尼扫安尼。有一届吼、哦，真正暗时啊，叫迷茫着呢。迷茫一个阿伯啊，来到伊个面头前，甲讲少年人，你足无站直的哦。吼、哦，你安尼甲偏落去这个吼、哦，粪扫吼，人要车粪扫的粪扫车，你怎安尼用乌路啊甲落起来，佮用粪扫车怎啊甲车去，我去粪扫场安尼吼，底下咧偏啊乌烟瘴气的物件。吼、哦，刷落去，我伫安尼不得解脱呢，啊，去互砍掉咧呢，啊，你看你要安怎甲处理？吼、哦，你若有甲处理有好势，你这扫就会好；，啊，你若甲处理袂好势吼，你扫袂好哦。吼、哦，伊吼、哦、真正着惊，因扫太久啊。伊讲伊明明个会甲迄个甲伯公啊应呢，伯公啊安尼我唔捌啦吼，甲你真歹势，我这种个处理方法是我唔捌。啊，我唔知影讲吼，我想讲人都搬走啊，啊，托你讲别人无爱啊，应该托你讲别人无信啊咧吼。啊，我哪知影你要坐在台底啊？啊，你无替神动的神嘛，我滴咧。但讲一点钟、二点零嘛，三点新明入宝座，迄就绝对有点有开光，绝对有入，伊就入迄个灵底遐嘛。伊就甲讲啊，伊讲，予你一个机会，你搁个增加条金樽。啊、我灵吼、哦，我都从啊掂咧，吼、哦、啊，迄、那个我都甲放掉啊。意思就讲吼、哦，伊迄、那个刹那伊都放掉。你若要搁甲安置一个金樽呐、啊，我灵都来另外来坐这个金樽遮，吼、哦，安尼我都，互你好。伊讲，
明明甲应讲，头壳一直甲动，一直甲动，甲讲好。伊甲动动咧，甲讲好，一过灯光，足奇怪哦。又甲答应啊，啊，即马答应了吼，也讲好，啊，伊就来问啊，来主天必成功问啊，土地正神嘛，主天必成功甲开工的。伊讲吼，啊，我迷茫这个梦吼，啊，我呢吼，你看我。我得是得推你公伯啊！你看，伊爱教伊的意思安尼无？圣母甲讲是，你爱我一个安定安心灵，爱有一个金尊宝座，就等于那伊的厝同款。吼、哦、啊，所以讲你爱定雕一尊，因为你粪扫车已经车的翁你嘛，就翁咧，迄嘛无再来去找去啊！啊，伊的灵既然脱出来啊，就是表示伊甲你有缘啊，那你就甲雕，你就甲雕啊！雕雕咧，吼、哦，甲看去看看咧，哎、欸，当年咧，怎啊无食药啊？怎啊好个呢？迄家嫂嫂家咧惊死人咧，啊，就是因咧咧无食药啊，怎啊好？吼、哦，啊，无食药啊好去了，就看日来甲开工，开工好的精神，开工好的精神，好的精神开工完无偌久，好的精神佫会入家呢，来甲伊讲，甲伊讲吼。今日吼，你唔对，我已经原谅你。今日咱是有缘呐、啊，你要做生意，吼、哦，爱安怎，就教伊讲哦，做生意爱安怎做，吼、哦，做人爱互动呐，吼、哦，袂使有欺，吼、哦，爱有信用呐。我搭助你啦，吼、哦，啊，今日你，今日是你唔对，今日你来雕金尊，那么我来坐你的位，就甲你续这个缘。那么呢，你就是爱好好啊做生意，好好啊做，然后呢，吼、哦。咱这呢有法度讲，一个少年人要成就，咱讲唔啦，干那讲神来甲咱做，嘛就拄到这个因缘。啊，我今麦一个讲唔捌，未晓处理，未晓处理，变成讲对一个拢唔捌的人，啊，对啥物拜拜嘛未晓的人，伊当然嘛唔知，所以讲伊就甲淡淡落啊，啊，伊唔知影淡淡落有后果呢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讲伊个福财即阵获得精神，啊，伊咧做这北方的生意，开工厂。诶，人做啊，生意有够好呢，托你讲白有够保庇呢，真正生意做啊真在了，对，做啊真好势。啊，那闲的时间伊嘛定定，等下主人必先讲拜拜。所以这就是咧讲因缘呐，啊，咱讲神，未讲拜甲无感应，咱就马上去甲处理。啊，拜了无感应，咱就要去甲烧掉。咱家己若无缘，无想要拜，那么你也阁给伊一个机会啦，可以另外甲众生去结缘，凡事啊吼。这个因缘，咱会阁另外过找啦。吼、哦，啊，咱嘛较袂去做着这个业，啊嘛较袂因为讲吼，咱新工请落来，无缘无故共送走，要那讲无缘无故甲烧金尊宝座啦，这样都不太好啦。吼、哦，这是我的意见啦，啊，甲我的浅见啦吼。啊，那讲啊，法师足牛的咯，啊，法神都法来就来，法开讲就开讲，法退就退。法师有这个方法无唔对，唔过呢。我们还是不建议的吼，讲神爱请就甲请，爱退就甲退，这样我们对神不敬了，也是不好啦。来黄振芳师兄呢吼，讲要听五秒五加换零字，万能感觉你不歹势吼。Oh,
咱即马所收听即个五秒五加范灵仪，这是咱黄振芳师兄呢所点播吼，啊，咱就甲听一段呢。咱讲母娘稳定舒服加悲啦吼，另外囝要用听的入心，也是讲吼，咱今日要做这个工课，咱讲天公地道啦吼，无入理。啊，咱拢免想讲，心性呢，这个理性伫咧创啥？人来到这个世间，有上天的旨意无？有啊，上天的旨意是要创啥？讲是希望人，吼、哦，生为万物，吼、哦，这个智能性呢，咱会当用这个智慧去破除过往的这迷梦，修道向善。所以讲，咱的动修学分呐，吼、哦。人讲精神灵魂变啊回归到母娘的身躯边呢吼，达成个即世为人的天意。那既然讲咱是上天的旨意，所以来到这个世间要来庄严这个世间呢吼，以及咱做人最高的目标。所以一世人来到这个人间，拢是天意来，讲上天最好的安排了吼，上天上好的安排。千年来呢，有这神圣神贤呐吼，对这修道的精华心得，吼、哦，伊拢会提供予咱讲啊，要安怎甲咱指引呐吼，啊，咱有真济吼，咱予咱的真济宝贵的启发，吼、哦，启发嘛，它有启发性啊，所以咱讲世态无常，欲望中呢，离乎明中，吼、哦，咱讲迈俊杰，先来讲吼。咱今日在这个名利权势当中，甲咱这所有的这俊杰啦，吼、哦、啊，咱讲爱护苦海送英雄，人就是感情啦吼，也、哦、是讲吼，在咱这名利权势内底埋没了多少英雄豪杰，吼、哦、埋没了真济，埋没了很多，吼、哦、啊，咱今日有一个少年人感情未顺的时阵，爱护苦海送英雄，就增加一个。去救人啊，吼，救人呢，救救嘞，吼，才从肉体下步去。伊个女朋友呢，想袂开啦，伊原同款呢，对伊呢，做袂后。你看两个家庭哦，吼，一个是先失去囝，吼，啊，这查某囝呢，这男朋友无去了后，伊呢，看起来敢那坚强坚强啊，到尾也无偌久，伊原那对伊去呢，原来是用，吼，咱讲自杀的方式。啊！你看爸母的疼，伊有去啥？伊有去体会到爸母的疼无？他没有体会到，吼、哦，这个爸母的疼。所以该讲吼，咱人呢来到这个世间呢，世态无常，欲就敢那梦中同款，若梦中同款。伊讲离夫名长李俊杰啦，爱护苦海送英雄。人生数十寒暑呢，转眼就过啊。但是咱即马呢吼，你甲想，吼、哦、咱规日啦，也是讲规年啦，咱拢在忙，拢在忙忙碌碌，很快，吼、哦、咱就变成一个，吼、哦、咱讲人少年甲老离无外久啦吼、哦，你讲嗯啊，几啊十冬呢吼，为囡仔甲咱这老大人是几啊十冬的中间，但是生命吼、哦、是回头看过往一切，吼、哦、你会去看到啥？你去看到讲啊，较早咱话真认真种咧，真认真拼。吼、哦，过往这名利，吼、哦，看了后，咱到尾啊，到即马六七十岁、七八十岁，坡底有钱啦，但是咱都无机会去开。哦，迄个时阵，咱就讲啊，咱的双手是掌握着啥物？咱掌握着啥物啊？咱的双手到尾啊，一摊的时候，啊，拢是幻影空无嘛。吼、哦、啊，所以咱的这个先贤来。甲咱讲，爱有地位、心地、精神、体力、体能、自身意识，拢爱有这个主，你要有自主啊。所以也甲你讲，急救到扎勤行嘛，啊，跳出俗情，吼、哦，跳出这些所有吼、哦，咱讲放空心地，淡看世情嘛。啊，叫你讲吼，这吼、哦，咱往后人生将会更加为通达。啊，所以人来讲，啊，心爱赢。赢就是修将凡事即心定啦，修。有咱来讲，今日咱回头一看，吼、哦，较早咱咧拍拼的成果足济啦。啊，你有落咧无？开
你有开启的才是你的啦，你有吃起的才是你的。所以咱常讲吼，恩爱甜心，吼，今日来到这个世间是有结缘啦，好啦，好缘啦，好。吼，在咱今嘛这个时阵，咱若去拄到打击，吼，咱嘛袂使讲用死去解脱。有智慧的人，有智慧的人呢，一定爱创啥，爱有定力嘛。吼，双手半开未人望，一脚跳上好心莲嘛。咱心的定力。哦，树咱不外地呢，咱唔只会精，所以讲有心灵的信用啦，咱就拄到母娘，哦，啊拄到这心性，哦，伊予咱庇佑啦，哈，自然呢，咱安心未乱，咱只有法度诸事思考嘛，有这个良好的决断，咱唔只有虔诚的信用，唔只有这个心灵的温静，所谓的，哈，心性，哦，伊予咱的指引的一条路，咱当定向彼岸上自尊嘛，跳出凡尘，凡尘世界这温热。困扰，吼、哦、啊！所以讲，咱讲修学修道是真重要啦，吼、哦。那今日今日吼，没想有回答的吼，即、哦、个，吼、哦、咱讲问题如果没有解得很好，嘛，甲咱讲拍摄失礼啦，吼、哦。因为吼、哦、啊，有真济代志，我都讲个真圆满啦，吼、哦。但是啊，没想还是很尽心啦，吼、哦。真的非常感恩咱的孙兄师姐。啊，来点播歌曲，或者是讲有问题来请啊吼。今日是礼拜六，有公休啦吼。公休的朋友，吼、哦，咱讲公休唔通懈怠啦吼。啊，有时间咱都一定要尽量来参加。哦，啊，咱如果讲啊，咱都拜六时啊有闲啦，在咱的爸母母囝啦，后来行行，后来要请书问书啦，拢好啦。吼、哦，啊，咱就是讲拜六礼拜两天，那欢迎咱的道亲光临慈天必生宫，再见，拜拜。